太难受了，太难受了，现在。加油，姥姥。嗯。加油，宝贝。一会儿宝宝就出来了哈，再加个油，再用一下你姥姥。第一只宝宝已经出生了啊，弟弟弟弟，露露太勇敢了，加油啊！一直开始用力了，已经生了两只宝宝了，两只宝宝了，哦，飞头子，老大一直叫，一直嚎，老三终于出来了，哎呦，生出来的时候露露尖叫了一声，掏了半个小时。间隔老二两个多小时，三个多，对啊，两个多小时，接近三个小时，辛苦露露了，辛苦露露了，生了生了，老四也出生了，露露又是一声惨叫，唉，累死了，眼睛都累没了都。生了四只宝宝之后肚子还是很大，于是爸爸又带我去医院做了一次检查，医生仔细地检查着，有爸爸陪着很开心，爸爸焦急地等着检查结果。确定已经生完了，肚子全是肥膘。撒狗来看一下他的儿子，这就是狗爸爸，你让他看一眼吧，露露，不让看把狗爸爸吓掉啊。怕啥呢？姥姥辛苦了，你看今天吃一只大筋。慢一点，整只鸡都是你的。喊奶奶陪着洛洛带娃，好开心。洛洛，让我也摸一下呗。让他摸一下嘛。摸一下嘛。这小宝贝们奶吃的多香，我吃口呗，就一口，就一口嘛，哎呀，小气。好吧好吧，惹不起惹不起。洛洛，孩子爸爸来了，让他看看小宝贝嘛，就看一眼嘛，行不行？你看你把孩子爸爸吓得哟。高兴来了，和他的宝宝们，这么大一只了。再看一下洛洛，你的娃啊，你吃的肉全部长你自己身上去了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这里还有一个馒头，先让孩子垫垫肚子。你们别愁，我已经在五八同城超值季找了份宠物护理员的工作，去玩玩别的狗，顺带还帮你赚了奶粉钱，评论区就有。发了工资就赶紧回来，我们还等着你。嗯，算把你爹支去上班了。不是说没钱买羊奶粉吃饭了吗？
个小宝贝长得好漂亮啊。你没发现和洛洛长得都不像吗？哪里不像啊？洛洛多漂亮，这小狗多丑。哪里丑了？哇，好乖呀，又长了不少了，来亲一个。让我也亲一个呗。那你得问洛洛啊，问我干啥呢？洛洛啊，我亲一下好不好？那为啥奶奶可以亲，我就不能亲？我非要亲一下，我非要亲一下，必须得亲一下，就得亲一下。哎，好好，不亲了，不亲了，不亲了。洛洛啊，孩子爸爸来了，你就让他看一下吧，好不好？就看一下嘛，他也是孩子爸爸呀，你凶他干啥呢？把人家吓得哟。洛洛啊。你咋带上高兴宝宝了？又不是你的，让我吓死吧。趁人家高兴不在，一溜烟就把人家的宝宝全部搬你自己窝里面去了。这又不是你的，来一个给我亲亲呗。我不亲你的，就亲高兴的宝宝。洛洛啊，让爸爸亲一下宝宝嘛。让你老爸亲一下。你老爸今天生日啊，好不好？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那我轻轻的亲，轻轻的亲一下。哎呦，好，轻轻的亲一下。好了，还给你了哈，就亲一下。我再亲一下好不好？哎呀，再亲就行了啊！让人家看一下嘛，这也是孩子爸爸嘛。把人家吓得哟。滑不带老师手着鸡吃。吃了鸡，老师就长到你自己身上去。给你吃了，赶快去逮你的娃。洛洛，不舍得你，你老是不喂奶。洛洛啊，咋总是让奶奶帮你忙哦？让我帮你带会儿吧，奶奶也累了，让我带吧，行不行？小可爱，你看着我干啥呢？想吓一下你的娃呀？你问一下洛洛嘛，洛洛，你给他看一下吧。哎呀，这也是孩子爸爸嘛，行不行啊？我给他求个情，行不行？洛洛，你让奶奶休息会儿，让我帮你带下宝宝呗。你就知道麻烦我，让我休息会儿都不行。妈让你出来了，让我帮你带吧。洛洛，今天奶奶没空，让我帮你带会儿宝宝呗。我就得带，就得带，就得带，就得带。嗯。干啥呢你？啊，这里干啊！啊，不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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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洛洛的奶太差了，哎，又加上昨天晚上偷吃鸡吃的太多，今天胃溃疡，现在只有全程拿给高兴托管了。高兴多乖，还好有你宝贝儿。洛洛，你不舒服还得带宝宝呀？别总让奶奶带嘛，让我帮你带会儿吧。我不会对宝宝做什么的，我帮你分担一下。